有民众半夜在宜兰大学附近时，被刺耳的警铃声给吓到，更却发现呢，这声音是从大门深锁的诊所所传出来的，而且还持续响了好一阵子。诊所派人前来现场处理之后，发现是故障，虚惊一场。但专家也要赶紧提醒大家，火警警报器最好都是要定期来做维修，否则误报或失灵，都会失去了警报器的作用。三更半夜刺耳火灾警报声响，吓坏人，但大门深锁的诊所却没看到任何火光，越看越奇怪。警报声响个不停，断断续续两个小时左右，到底要不要报案？两点左右的时候就听到火警的声音了，只是当时不确定是不是火警，第一次听到就有人感觉是有人在叫的声音。直到大概3点、4点，就我们下班前都还是有持续听到。事发在7号凌晨，宜兰大学附近一间诊所，诊所表示是设备故障，让警报声响彻云霄。当天立刻就前往处理，确认故障，深感抱歉。线路的老旧，环境的因素会造成误报的这个动作，平常没有在做保养维修，造成一个误动作的状况比较大。专家推测，恐怕是平常保养维修不够，酿成故障。而住家火灾警报器分为侦测烟雾和温度类型，真烟型适合安装在不易有烟雾产生的地方，例如客厅、房间；而定温型则适合装在厨房、神明厅。不论安装哪一种，提醒每半年到一年定期保养，确保消防安全外，也能避免故障吓坏人。记者张凯婷报道。